因为你是我知道跨越山海的人。跨越山海，妈呀，你绝对是我妈。警告你别再叫我妈了。给你买了你最爱吃的豆花，不加花生吗？我还知道不是花生。我是你儿子。你真的相信我能考上大学吗？只要你肯努力，未来没有什么事情你做不到。我不是警告你不要靠近姐姐吗？乖儿子，哎呀，我儿子不乖呀。儿子，谢谢你来到我的身边。